夜色渐渐低垂，人们三三两两走进台北市客家会馆，来上他的课。合唱只要每一个人加一点点音量就够了。头发灰白，声音铿锵有力，他是山歌大师胡全雄。学的是西洋音乐，却忘不了苗栗老家的客家山歌。30多年前，他苦读研究传统民谣，最后靠自己填词谱曲到处教唱。这样一个代表客家人的文化精华，如果没有给他传承下去，实在有点可惜，也是基于一点点的使命感，我就一头栽进去。哆嗦拉嗦哆哆嗦拉嗦，你要切过了吗？你弄你的。要求抑扬顿挫，胡全雄教学严格，但学生就爱这个韵味。会难吗？不会。全校的山歌并不好听，对，我不喜欢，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说哪一去学什么山歌。那听胡老师山歌，我觉得它就很有韵味，很好听嘛。学客家山歌的不只是客家人，还有闽南学生。咬字方面，就是说那个字不会念嘛，那我都会录音回去念。我为了这个听音乐，我跟我先生分房睡。他抓不准唱山歌的味道，学生带录音机录下原汁原味的教学。因为胡老师教山歌意境深远。我们客家人常常挂在口上的这个老古人言，这个不必用写的，只要讲出来，大家都能懂的，而且很有哲理的。哎，是不是可以用歌谣的方式把它唱出来？胡全雄用心指导，带着学生一路参赛，也时常拿奖。学唱客家山歌的学生几乎年过半百，七旬老翁也不为奇。但他们在胡全雄的栽培之下，学客家山歌10多年，每个都是胡全雄的得意门生。半百的沧桑嗓音低吟出客庄山歌，回荡成闽客意象。胡全雄又爱客家的新谱曲，在入夜的台北街头传唱着我的感动时刻。